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iMyPhone 台湾频道。在更新了最新的 iOS 18系统或是刷到地上等情况后，拿起手机却发现 iPhone 手机萤幕出现一条绿线，怎么办？不用担心，今天影片将教学如何修复 iPhone 手机萤幕出现一条线的情况。以下是 iPhone 萤幕出现横线的原因。一、连接不良。 iPhone 萤幕上出现垂直条线的最常见原因之一就是连接不良咯。二、静电。静电放电也是另一个导致 iPhone 出现绿线的常见原因。三、 IC 损坏。如果萤幕显示器 IC 损坏了，这很可能是另一个引发手机萤幕有一条线的重要原因。方法一：强制重启 iPhone 装置。在遇到 iPhone 手机萤幕有一条线的时候，重启设备通常能解决大部分 iOS 系统故障问题。 iPhone 8或以后的机型，透过快速按下提高音量键，再快速按下降低音量键，最后按住侧面键直到显示 Apple logo。 其他机型重置的方法也可以点击右上角的影片进行重启。方法二：重置 iPhone 设置。如果强制重启无助于缓解问题，请尝试将自定义设置重置为出厂设置。打开 iPhone 设定，一般下滑至转移或重置 iPhone， 点击重置，重置所有设定，输入你的密码并确认即可。方法三：将 iOS 更新到最新版本。在 iPhone 上运行过旧的作业系统，会使其容易受到安全风险的影响，从而导致 iPhone 萤幕上显示绿线。打开 iPhone 设定，一般选择软体更新，检查是否有最新的 iOS 版本可供下载使用。方法四：透过 iTunes 修复 iPhone。 这种方法可能会导致装置数据丢失，请提前做好装置备份。在电脑上打开最新版的 iTunes， 将 iPhone 装置进入恢复模式并连接上电脑，此时 iTunes 会弹出 iPhone 发生问题需要更新或回复，点击回复并确认回复与更新即可。方法五：使用高阶工具修复 iPhone 萤幕出现条线。如果你想在不遗失任何资料的情况下修复 iPhone 萤幕绿线越来越长的问题，那我就推荐你使用 iMyPhone Fixable iOS 系统修复工具来完成此任务。首先点击说明栏中的连接下载并安装 iMyPhone Fixable， 点击主界面的苹果系统修复下的开始修复，并将 iPhone 连接至电脑，点选标准模式，软体会自动侦测装置并在界面显示适合的软体版本，点击下载取得。完成后点击开始标准修复，等进度条跑完， iPhone 就恢复正常咯。好啦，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咯，最后别忘记订阅我们频道，会随时分享更多 iPhone 绿线相关小技巧。有问题的话也可以在留言区我交流，我也会一一回复大家的。拜拜咯。